主料，馒头一个150克，辅料鸡蛋一个，花椒粉、芝麻、熟花生油、盐。准备时间10分钟内，制作时间10分钟内。馒头切片，撒上适量盐、花椒粉，刷上蛋液，撒上芝麻，放到滴入熟花生油的烤盘里，然后再放入预热好的烤箱里，210度10分钟。OK， 闻到香味了吗？呵呵，好香。烹饪技巧，爱心提示，馒头要用凉的，这样好切片，也容易烤得酥脆。只有炸、煎、烤食物时，最好搭配豆浆，因为豆浆能中和食物产生的亚硝酸盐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